本分局日前接获银行通报，称有妇人欲临柜提领大笔现金，行员察觉有异后立即报警。经警方到场后发现，该名妇人在网络上认识自称在对岸工作的台商，因彼此相谈甚欢而以夫妻互称。该台商以投资名义请妇人汇款大笔现金至指定账户，并教导其自称是装潢货款一例现金转汇，为能被警方识破是典型的爱情交友投资诈欺，因此顺利保住妇人积蓄。北投分局呼吁，诈骗集团利用年轻男子照片，制造自己多金、才艺雄厚的假象，利用民众投资汇款。如有疑虑，建议可拨打165反诈骗专线求证。